恪遵国家法令，尽忠职守，报效国家，不枉费公帑，不滥用人员，不徇私舞弊，不受受贿赂，如违誓言，愿受最严厉的处罚。我们新任的林固廷局长哈，是我们云林的子弟啊，四湖乡人啊，所以呢哈，我啊特别的啊欢迎啊我们云林的子弟回到家乡，他一定会秉持着哈啊照顾自己家乡哈的乡亲，照顾我们自己家乡啊各方面，不论是交通跟治安呢，一定会全力的来维护了哈。